上周13号下午，卫福部长陈时中召开防疫记者会，没戴口罩的陈时中当时咳嗽了好几次，令人侧目。其实当天上午，陈时中在上周玉蔻的广播节目时，已经警告在场记者要保持社交安全距离。所以大家不要靠我太近。由于工作关系，经常会在第一时间进出到可能有新冠病毒感染源的第一现场。陈时中身体状况让全国民众都很关心。16号深夜召开记者会上，罕见的只有陈时中部长戴着口罩，让敏感的记者提出了疑问，证实陈时中也担心自己染疫。防疫的这个部分，必须要采取梅花式的戴口罩的方式。谢谢。大家有症状，大家也问我，就是说你怎么我不是那个COVID-19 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所以我有裁剪过了。但照几次确诊病例发现，新冠病毒非常难缠，不但有4采阴、第5采才阳性的案790英国籍男子的前例，更有多起1采阴、2采阳的案例，像是新的个案852女护理师也是如此。陈时中说采检有局限性，让民众不禁替陈时中担心，如果连防疫指挥官都中招，不但对防疫工作有影响，对台湾防疫形象应该也不太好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